你一个人到晚上出来干什么？你最近发生这么多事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说什么有了各自的生活，都是幌子是吗？口口声声让我去拥抱大学生活。 没想到你只不过是害怕了，你该不会因为这个就觉得我们没办法继续了吧？婷姐，你真的有认真考虑过我们之间的关系吗？我们之间的关系还需要考虑什么？这本身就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啊。 可能你对待感情上面有一些误解。可能因为你没接触过太多的人，我们俩第一次做同桌关系亲密了点儿，你就把友情错认成了爱情。4年。 周4月4年了，你以为我自己没确认过吗？我无数次的在心里问自己，是不是真的喜欢你，还是只是青春期的错觉？如果这个世界上我只能确定一件事，那就是我对你的感情。 你见过的人够多，你就能肯定你对我的感情是友情，不是爱情吗？我能肯定。我不知道你是在骗我还是在骗你自己。我们都知道真正的原因不是这个。 我先走了，烦死了，天天拐弯抹角的，有什么话就不能直说吗？还要让我确定我自己是怎么想的，我用得着你说吗？气死！ 还有，你什么态度啊你？每天阴阳怪气，板着个脸让我猜猜猜猜猜。说话呀！你说话呀！平时不是挺能说的吗？我看你就是个木头。还有你，看什么看？ 看什么看啊！看什么看？别以为你个子小就不敢欺负你。失态了，失态了，对不起。